样太小心可能有危险，有时候火花就把它点着。打到脚了。推的，没开。后门关吗？有了。感觉时间太早了，太晚了。对呀，小孩怎么压得住？不是，他有技巧的，他有技巧的。要拉后面。哎呦我操！这一下打着了。这个气场有点太浓了。Fucker bitch！ 哇塞 ，Bill Davidson signed by Bill Davidson. But we cannot start it. Cannot get it started. 我要喝一点水。 OK。不说是几乎太大了，到这个程度。我脚废了。没有好的，一下就好了，就打了那一下。打一下，然后等一会儿就好。会是什么都不着，这家伙。太多机油，它，太多都这边儿没有 choke。拿来多少搬的来？那个啊，不用。我没上紧，还有一个方法，用推的。 choke 要没有合适电瓶，啊电，clutch。瓶放不到这里面。用推的呢？啊，不行，拿俩新活儿再试试。推应该可以，就电瓶没处放了。他这个小伸电瓶着牛吧拿着大电瓶，对推的时候电瓶往哪儿放？椅子下先绑着就好了。但是你要推着，你不得坐下去？你一坐一压以后就走。来你用布把电瓶包着，坐着没事。太多那个来抻点油啊都。以前我们去那个车哈，哦，空滤都拆了，还打不着了，现在。哎，嗨，有线的。啊这边有，你用那个啊？啊，你用哈雷的吧？很浅的。哦，嗯，这个钢底很新。它这是复刻版，不是原刻年，版的不是原不是原年。它的那个下半段从这儿开始往下是 SNS 的，很新的。往上是那个 V Twins 那个牌子的。他拿那书上整个定了这个车的所有配件。这个漆也后做的吧？不过，你记得我以前有一个这个空调，后屋扔那个小点儿那个，对，那个是原年。对，有老徐说他有一颗原年，原年是多少？1950几是吧51年的。你减压。好，减压。这才1200。哇！喷到你那儿了。
直接翻脸。你去想屁！贾哥吓跑了。有一点啊，喷的跟我远的。碰到这儿了，就到这儿了。你别坐这儿，你也喷到了？毁容了，咱我在这侧边，他直接上这儿就过他了都。好像有。跟钢线插反有点像。啊？跟那个钢线插反有点像。会不会插反？就这样，以前是这样，没事。头被他插反的方式够很正式，对啊。会不会钢线插反了？然后不分。老车不分，新车分。老车不分吗？从1450开始分前后杠。这两根线不分。怎么可能不分前后？刚刚点火时间不同。同时点。同时点啊？对，1040哪来的马蹄甲啊？就是因为它是，它点火方式有两种，一种就是它的同步点火，同步点火是一般活塞达到上止点。我已经完了。标准点火应该是活塞达到上止点的时候点火，对啊。它是同步点火，这个达到上止点，这个到这儿的时候它就啪啪全点。它不说前缸点下后缸点，前缸点下后缸点，一点俩缸全点。啊。好怪的设计。因为它的曲轴连杆在一根轴上。对对对，这我知道。它没办法两个同时达到上止点。对对对。有一个达到上止点，另一个永远都是会差一点点。要不就下来了。会差一点点。贾哥。打个电话把我钱买了。讲好。买那条柚子。好了，我讲好，但我不谈。我发现一东西。对。SUV 的车都是要先循环热水才发动，他们没有热水的时候，活塞是咬死的，太紧了。这玩意儿吹风吹半天，被它滑塞就烧着了。以前我们遇那车也是不行，最后啥办法？把滑塞烧红了，一头车挤下去了。哎，你往那个空滤上喷点保湿清洁剂能不行？空滤缸里都喷了。不能喷，一喷那就喷火。昨天试过了，我是看过那招，看过人直接往化剂。缸里我也喷了，对，这个。对啊，我昨天看到你录像有喷火，对吧？那就是易燃嘛，可见有着嘛，可见点火有着。还有那个专门有的启动液，是啊，内剂要管用。有卖的。启动液啊，不是一样吗？那个可能燃烧效果要没那个，内剂要，这里面含水的。